我们都知道乾隆皇帝是盖章狂魔，那你知道哪幅画有幸逃过一劫吗？被誉为画中之兰亭，中国十大传世名画之一的《富春山居图》啊，便是幸运儿。自元代黄公望创作之初呢，这幅作品啊，辗转600多年，不仅世上出现了大量的临摹仿品，真迹啊也遗憾地断成了一大一小两段。到了清朝的时候呢，乾隆皇帝还闹出了历史上出了名的大乌龙事件。当时啊，他已经有了一幅完整的作品了，但还是斥重金又买了那幅断了的无用试卷。仔细研究思虑再三啊，结果判定旧为真，新为伪。大臣们大眼瞪小眼，谁也不敢说，谁也不敢问。结果啊，他到死也不知道自己错把断了的真品当赝品，而那幅他写满题跋盖了130多个印章的完整版才是明代的摹本。现在真伪两卷《富春山居图》呢，都存放在台北故宫博物院。这段收藏史上出了名的笑话，你怎么看？